其实这件裙子啊，妞儿自己有穿，我不觉得它是短裙哎、欸。好，但是它超贴心的，它里面还做一个安全短裤给大家。再来呢，右侧的地方有上一个拉链，让大家容易穿脱。好，那它的range大概可以拉到这样子。妞儿研判大概小矮楼以内哦，会比较适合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它穿起来是非常非常软料的，然后是有点微 A 字摆的裙子，所以呢穿起来腿型非常的好看哦。好，腰穿起来非常的瘦，屁股完全这边就是被削下去的，瘦瘦的感觉，侧身也是。然后后面呢就是做一个微松紧哦，就是我觉得看起来是质感度非常够的，而且它也不会卡住，也不会卡裆，因为它的料子是软的，它是夏天薄款的料子哦。好，蓝色格子。哎，好像有跟黑色格子的感觉不太一样哦，好像又提亮了一点，再更青春活泼一点哦。格纹裙呢、啊，它是属于中高腰，没错，所以呢，不论你是穿短版的还是长版的都没有问题，而且呢，秒穿下去就是完全九头身给你哦。好，来，那如果是穿上白色，完全偏休闲，你看整个屁股这边就是很瘦，腰就是很瘦。